所谓凡事的镜花水月，也只不过是扫兴眼中的空爱一场。难道注定不是佛道吗？我在你梦中清醒，思怀安稳的家庭，却不再见当时的那个你。不思夜半这心荡，这一段断送今生，埋没了风中谁的鼓声。一盏心灯细煮茶，扫僧把那袈裟挂，大乘宝殿何人踏的，燃尽多少的红蜡。此情袈裟为谁披，青灯古佛长相依，三仙方法奉情丁，你终不是我的妻。当年你我还年少，曾在那寺中祷告，僧也走到乐苦道，那后你还修得容貌。你拿青纱和丝发，还有手中的手帕，你曾说过每句话，全部让我放不下。师父说是心魔，我未能走出奈何，师父想要修佛，就要放下执着。我读了三千佛书，看尽花开花枯，我走了百里黄都，佛眼没见为我哭，斩不到七情六欲，躲在寺中哭泣。